你今天吃错药了，金十两。你穿这么娘们儿做甚？我为何不行？那你如何打架啊？哎哎哎，试试啊！你这样我可动不了手。锦兄他这是不解风情。我甚是喜欢你今日这套装扮呢。这正是妩媚深藏，行侠路，柔情俏眼，遇见风。 这诗，我为何从未听过？古人不曾见过此人，此景，自然生不出这样的事情。你俩真是够了！哎。